当天我们班是差不多快4点时，陆续就到实验室。你们3个就是在这儿做的实验，记得吧？然后你们看，1个小时前，难道是郑老师把面粉和小苏打调换了吗？哎，李雪，你把那个最后一段再放出来试试。可以，你自己调吧。行。哎，李雪，你手机有问题啊？不可能吧？这不好好的吗？行。难道郑老师是故意针对我们3个？你问我，我还想问你呢。反正我们除了找出001到底是谁，我们也得特别注意郑老师，尤其是你们2个跟着他一起去的那个密码指导室，一定要小心。对不起啊，安哥，是我误会你了。没事儿。哎，你明明是个明理的人，当初我要是放下我的坏脾气，好好跟你解释一下。其实我跟随意没完成的事，就是跟踪，想到冰块家吃饭去。哎，那既然这样，我也就顺便和长安和好了。跟人和好还要顺便的呀，太没诚意了吧？哎，随月，我们不是早就和好了吗？昨天放学你还帮我赶走了程杰那帮人，我还得好好谢谢你呢。啊？我没有啊。啊？刚才听你说我还纳闷了，昨天晚上我去打篮球了，哪有帮你赶程杰这回事？什么？不可能啊！他们还说你跑得比平常还快呢。不是，你们也知道我啊，我不管发生什么事都不会和同学动手的。难道不是你？可是他长得跟你一模一样啊！你怎么会这么没用啊？难道昨天救了我跟冰块的，就是跟你长得一模一样的那个 AI？那个 AI 就是我们找的001吗？应该不是。001这个项目的重点就是要融入人群，所以才会投放在我们学校。可是我每天上学、放学的时候都见过他2次，从来不是我们的校服，所以他一定不是投放在遇见001。那就是说，除了001之外，还有个和我长得一模一样的 AI。哦，这真的是超出了人类的理解范围啊！那安哥，你现在还会认为陈浩轩他是001吗？我不知道。这个大数 RSA768是一个768位元232十进位位数，为了求出是由哪2个大素数相乘得到的，在将近70年前，由13位最顶尖的数学家合作，并以多台计算机，花费将近2年的时间才算得此大数。上次你说解题软件当是不是时只有1台计算机分解此大数，将花费将近2000年的时间，遑论人类自行计算。老师，你讲的题太深奥了，我听不懂，所以我就用这个解题 APP 来解题，答案一搜进去就出来了，而且它里面还不止这个解题软件。虽然人类和计算机比数学有些不自量力，但是我相信你们2个都是很有潜力的年轻人，所以我决定将这道题的一半答案公布给你们，试试看解出另一个大素数。没意思。对呀，你终于说出广大人民的心声了。随月，你不许再胡闹了。郑老师，如果我用欧几里得的辗转相除法的话，在已知几个大素数的状况下，应该会更好算一些。你说的很好，欧几里得的辗转相除法正是 RSA 很重要的一部分。我们参加的是密码社，从第1堂课到现在，都在算数学，一个密码也没解过。这个 RSA 加密演算法本身就是密码学的一种啊！我之前不是说过了吗？那些经典的替代式的密码，你和陈浩轩太简单了。对陈浩轩当然简单，我又不是他，
一个普通人怎么跟一个数学机器比啊？你听清楚，这不是考试，我没有让你去和谁比。你和陈浩轩都是非常有潜力的孩子，老师只是希望你们上课在算数学，社团活动还在算，而且据我所知，数学奥林匹克竞赛也不比这个，学这个有什么意义啊？下长案。算了，今天就到这儿。你们俩又要跟踪我啊？陈小轩，你数学一直这么好吗？以前只是兴趣，后来才变好的。那你爸一定很开心了，孩子数学又好，打篮球打得还不错。表现好又没什么用。原本觉得学校课程太简单，我根本不用去上。要不是他骗我，我才懒去上。骗你？他骗我说，只要我好好学习，妈妈就会回来。可是我从小到大每次都考第一，妈妈还是没有回来。浩轩，阿姨好。哎呀，好，长安随月，你们来的正好，我正好要带浩轩去看场电影，然后找一家好餐馆吃饭。哎，你们要不要一起啊？这有点麻烦阿姨了吧？对，阿姨我们就不去了，我们去的话要破费您了。没关系，跟阿姨不要见外。你们要是去的话，浩轩一定开心的不得了。我今晚要去补习，英语课。浩轩，哎呀，难得一次嘛，你成绩那么好，少上一回又怎么样啊？正好爸爸今天晚上请客人吃饭，哎，我们正好可以一起共度一段亲子时间啊。你不是我妈妈，我们不会有亲子时间的。浩轩，你要用车的话，我先去地铁了。浩轩，长安随遇，如果你们要打地铁的话，能不能麻烦你们陪浩轩走一段路？他的性格天生就很特别。好的，阿姨，没问题。谢谢啊。我们先走了。陈小轩，我要在13分27秒内走到地铁站，我才能赶上14分33秒的列车。我知道阿姨不是你亲生妈妈，就算你不想翘课，你不能那样对她说话。那我要怎么跟她说话？哎呀，浩轩，我跟你讲，说话真的是一门艺术活呀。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你就这么冷冰冰的吗？你真的是一个没有情感的机器人吗？所以你们怀疑我是001了？我一直怀疑你们两个其中一个也001，难道你们都不是吗？没想到会跟小 A 还这样讲话，也是醉了。
哎，浩轩，你为什么会怀疑我和长安是 AI 呢？几率问题。根据我的统计，平常每100个学生里面有49个每天会聊明星，31个每天聊社团，还有19个会每天聊学业，剩下的1个，甚至最多是半个，才会每天聊 AI。你们和张立群每天讨论 AI 的东西实在太多了，所以几率很高。而且你们的爸妈都是 R1的1线研究人员，所以你们很有可能是他们研究出来的作品。所以你有在注意我们在聊什么？那你知道我和长安的爸爸妈妈是干什么的吗？我爸妈都告诉我了，而且他让我多注意你们。那你们为什么怀疑我是001啊？